名模洪小蕾的丈夫王世军两个月前被爆料勾搭已婚人妻，让洪小蕾为了躲避外界的眼光都没有在镜头面前露面。不过这次为了50万的出席费，洪小蕾终于首度露面了，再度澄清婚姻没有问题。不过传言中的第三者现在连朋友都当不成了。出现了，终于出现了！消失在镜头前两个月，名模洪小蕾一改婚变传言，穿上一身白色长礼服为产品站台。不过两个月前，她的丈夫王世军才被爆料搭上已婚名媛钱德月，两个人不仅以老公老婆相称，还一前一后进去出租公寓，这也让洪小蕾在镜头前躲了两个月。再次出现，洪小蕾却笑着说自己的婚姻没有问题。是媒体在渲染，在琢磨我的家庭生活。那我觉得，我跟我的家人过得很好，所以我不需要去多做解释什么。飞艇丈夫还说抹黑爆料让两人感情更坚定，不过谈到第三者钱德月，蕾蕾的态度却很不一样。所以跟钱小姐真的都。因为现在人家有些家务事要处理，我觉得我们最好不要卷入人家的关系。军闹绯闻，现在洪小蕾和钱德月连朋友都做不成，只是今世夫妻婚变传言不断，虽然表面上看起来很幸福，不过婚姻的辛苦路也只有当事人才清楚。记者郑瑞台副台报道。